打鼾这个问题是危及生命的。3岁的哲哲今天因为睡觉打鼾来到医院，起初父母以为是遗传，可谁能想到哲哲的打鼾情况已经影响到智力和身体发育。那到底因为什么？哲哲小年纪就鼾声如雷，纪录片生机无限。打鼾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，据不完全统计，人群中每8个人就有1个睡觉打鼾。正常人生理状态下也会出现打鼾，但一般是特定条件下，比如劳累、疲惫、喝酒。但如果经常性打鼾，便要考虑是否患有某种疾病。成年人会打呼噜，小孩子也会。北京儿童睡眠中心是全国最大的儿童睡眠中心，每年大概能完成2500例睡眠检测。来到这的孩子大部分都是因为打呼噜、梦游等睡眠障碍。戴一个帽子。孩子们检测前需要贴上电极片，女孩都扎起小辫子，而男孩惨一点要被剪掉头发。虽然并不会疼，但哲哲小朋友还是哭了。稍微剪一点点就可以了啊。全部武装后，哲哲进入了医院的睡眠检测室，需要在这里睡上一觉，让医生可以监控整个睡眠，从而更好进行诊断。如果说小孩子在睡眠中打鼾憋气，出现这种呼吸暂停、血氧下降，会对大脑造成损伤，造成认知记忆的问题，甚至严重的会导致心脏肥大以及肾脏功能损害。他现在睡眠的状况非常的差，对孩子的智力发育和长个，包括甚至有可能对心脏或者肝脏都有影响。父母听着这些话被吓坏了，他们从没想过小小的打鼾竟会对孩子产生如此严重的影响。昨天晚上睡眠监护室里的3个孩子鼾声如雷，第二天一早3个家庭的家长便带着孩子的检测结果去耳鼻喉就诊，过敏性鼻炎、鼻窦炎以及扁桃体肥大都会引起打鼾，不过这种都不算严重，不需要手术便能治愈。医生简单的嘱咐2句，2个孩子很快便出院了。而相比于这他俩的病症，哲哲的明显更为严重。他现在睡眠的状况非常的差，对孩子的智力发育和长个，包括甚至有可能对心脏或者肝脏都有影响。看着孩子的精神状态，医生忍不住责怪其母亲。我刚才问你这个孩子怎么样，你觉得孩子没事？哲哲喜欢口呼吸，下巴回缩上，嘴唇翘起，这些都是打鼾导致的。这种小朋友很多，但憋到他这种程度的是非常少见的。打鼾这件事说大不大说小不小，可能因为太常出现在我们身边，所以大家都不会引起重视。可打鼾这件事是真的危及性命，医生责怪妈妈为什么不早点带孩子治疗。那可能就是这个给耽搁了。其实我们很早就发现他有这个问题，从小他爷爷就打呼噜嘛，我们以为就是平时打呼噜。年轻的妈妈误以为打呼噜是可以遗传的，所以3岁的哲哲打鼾便也没放在心上。可问题是检查结果显示，哲哲的打鼾导致呼吸障碍，已经非常严重。医院决定多方会诊。从你的一个睡眠报告，我们觉得他的问题还是比较严重的。正常人一晚上的呼吸睡眠暂停的指数最多也就是5次，而哲哲的居然高达135次，这也就导致孩子睡眠时的血氧饱和度只有54%，而正常人最低也要92%，血液中含氧量不够，对孩子的大脑、心肺都会产生很严重的后果。表面上看他是行为是比较幼稚的。3岁的孩子一般来说是可以分辨颜色的，可以数3到4个数，但是这些哲哲都无法做到，而且沟通中孩子的注意力也不是很集中。为了确诊病因以及了解长期打鼾对哲哲身体造成的损伤，孩子几乎需要将医院的各项检查打个通关。他反应不准，正常人的听力应该在25分贝，而哲哲的右耳只要50分贝，这意味着他小年纪已经产生了听力障碍，而接下来的智力测试才是最忧心的一关。医生要他照着圆形正方形画，圆形还可以，正方形哲哲便画不出来了。这个他不知道很正常，因为我们从来没给他说过这个。妈妈有些着急，她觉得是自己的问题，自己没有叫过。可妈妈不知道这些并不需要人教，照着简单的图形作图，是一个3岁的孩子完全可以完成的举动。我觉得这个完全会教的。这是合理。妈妈觉得哲哲不会有智力问题的，可医生这边对孩子进行了5项测试，这5项都是关于孩子发育智商的测试。测试结果显示，哲哲的发育年龄并没有达到实际年龄，总的评价是一个轻度的外部。来给孩子治疗打呼噜得到了听力受损，
智力发育滞后的结论，而这一切的根源是源于哲哲的腺样体和扁桃体。医生建议，首先应该选择这个腺样体和扁桃体的切除手术。手术前，哲哲紧紧抱着妈妈不松手。妈妈，等会我等你啊。1个小时后，导致哲哲打呼噜的扁桃体和腺样体被成功摘除，之后便被转进重症病房。几天后，哲哲出院了。出院前，医生再次给哲哲进行了一次睡眠监控，这次的呼吸睡眠暂停的指数下降到28次，已经比入院时的135次，有了明显好转。走起，充足的睡眠、均衡的饮食和适当的运动是国际社会公认的健康标准，而这其中睡眠是我们天生具有的能力，却有很多人并不重视，从未珍惜。我们总以为天大的事情会让我们睡不好觉，后来身体受损时才会明白，睡不好觉才是天大的事情，万般杂事不如做个好梦。